纵观地球的历史，小行星撞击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。大质量的小行星撞击往往会给地球上的生物带来致命性的影响。本期节目我们提出一个有意思的话题，如果一块棉花以光速撞击地球，世界会怎样？众所周知，在真空中光的速度接近30万千米每秒，这意味着光速每秒钟可以绕地球7圈半。假设一团棉花从国际空间站中逃逸出来，它的体积会膨胀，这是因为棉花中有很多气泡，宇宙空间中没有大气压强，所以棉花会膨胀。假设棉花以光速撞向地球，进入大气层以后，棉花会撞击大气颗粒物，一些大气颗粒物会进入棉花内部，这就相当于棉花的质量增加了。棉花糖在下落的过程中有可能会裂开，也就是说撞击破坏力在天空中就会分散开来。即使这样，这个蓬松的物体撞击地面也会造成十分巨大的破坏力。以车厘亚宾斯克陨石为例，这颗陨石于2013年在俄罗斯上空19到24公里处发生了爆炸，陨石直径达到了20米，重量12000吨，爆炸约相当于45万吨 TNT 当量。此次爆炸大约造成了1500人受伤。而现在一块棉花以光速撞击地球，其破坏力相当于车厘亚宾斯克陨石的4倍。棉花到达地面爆炸的概率很小，飞行过程中产生的高温会让棉花内部的碳变硬变黑，甚至转化成石墨，这样一来其破坏力变得更强大了。如果这块棉花在城市中爆炸，可能会导致130万人伤亡。总之，一颗小行星撞击产生的破坏力主要和质量和速度有关，不管哪一项增加到极限，都会产生毁灭性的影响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期我们会带来更加有意思的视频。